这个招委啊，各位先进啊，各位朋友，这招委辛苦了，名单念得很久，看样子，今天我应该是最后一位质询了。最好的，最好是这样啊。好，我们今天把这个所有的质询结束，我们再结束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想请这个部长。啊，曾部长。姚委你好。曾部长。是。这个你好哈、啊。谢谢。今天一整天啊，我相信也辛苦了。但是我刚刚听你在回答这个陈欧博委员，你认为作为一个部长，每一件事情都是依法行事，依法办理，啊，那么叫你对政策表达意见，那么甚至只是一个小小的网站下架，啊，有关于陈水扁网站下架的问题，你都没有办法答复。坦白说，我替法务部这些所有的同仁叫屈，这样一个部长怎么领导这个整个法务部？你到底有什么主张？今天是最后一个。我想今天整个问题跟你算总账，你好好的好好的回答。陈水扁跟一般的受刑人有没有特殊的待遇？我现在请问你。在台北监狱跟其他4000多名受刑人来比较，他是跟人家处遇不同。哪里不同？第一个住的空间比人家大，第二个他桌椅有了，再来他出去运动的时间比人家久，所以他就必须把他的生活资讯公布在网站上吗？是吗？是吗？他之所以会公布，是因为外界给我们很多的曲解，我们为同仁叫屈。那么，所以台北建立要做这样网站，我们当然同意把实际状况让大家了解。那如果要我们并没有对待他有，如果你觉得他是一个特殊的人物，如果你觉得他做一个卸任总统，攸关台湾整个政治和和谐相关的发展，那么刚刚很多委员要求你的，你又没有办法做到，你又没有办法做到，你只挑你可以做的，你只挑你可以讨好马英九的，是这样吗？我不是，不是，绝对不是。那我想请问你，是，我想请问你，陈水扁在几次借护就医回来之后，所有的医生都说明了他在那个环境底下精神状态可能有问题，睡在地上。包括已经椎间盘突出，包括整个身体冷冰冰，包括整个这个脸色黑青，所有的症状都出来了。那你有做什么处理？在那种情形条件之下，可以改善了，我们已经都做改善了。哪里改善？陈水扁现在可以睡床了吗？不，空间我们就给他了。原来是只有1.38平嘛。那我们把对面那个设房也提供出来，让他白天可以整个都在那边使用。白天过去写字而已嘛。对啊。啊，吃饭也在那边写字、看书，都在那边呢、啊。陈水扁有没有说这个他不去参加、不去工厂？他有没有那个否定教授那个这样的一个要求？有没有？我们陈水扁有自己说我不去、我不下工厂吗？有没有？我们是考虑到他去那边的安全，所以是你考虑的嘛？不是我考虑的，我说台北监狱了。那北监就是你管的啊？啊，我管的，他们可以。是你下令还是马英九下令？不但不是我，当然更不是马英九，而是台北监狱自行决定的。那请所长上来好吧。典狱长。典狱长。典狱长，我们也见过多次面了啊、哦。这个事情你能不能跟大家讲一下？陈水扁到底有没有要？到底有没有拒绝那个到工厂去？有没有？实际上，我们跟陈水扁有。他每次委员来看他，我都会陪委员去跟他谈问题。那甚至有的委员说，是为什么不让陈水扁一个人睡个房间？那我说你不要问我，你问陈水扁好了。陈水扁说不行不行，我要两个人在一间。那么监狱，我现在讲工厂，不要浪费我时间了。监狱的话，这个他要配到工厂去的话，我们监狱也会有考虑到安全的问题。那他本人的话，如果去了，会不会受到伤害？在之前的时候，我在去年我就刚谈过这个问题。受到伤害你可以其他的方式来协助啊。不是啊，你觉得说北监可能被冤枉，可能消息不公开，你就可以设网站。你怕他安全问题，你为什么不会另外再做处理？如果陈水扁你这么担心这样一个受刑人，我们一定担心这个问题。你这么担心，你为什么不做处理？
你为什么只是限制他个人的这个所有的可以选择的考量，所有有助于他身心健康的所有措施？其实陈水扁，我刚刚哦，你不用回答了啦。我刚刚听你在回答说，你评估所有对陈水扁身心最有益的，包括医院的设备，包括这个仪器什么种种。部长，我告诉你，那天早上就是我去的啦。陈水扁一被送到那里的时候，惊慌失措说，我为什么会送到这里，一副被送到地狱一样，我为什么会被送到这里。我还在那边帮忙安抚，帮忙协助。后来郭正典教授是我带来的啊，有些部分我也感谢你们，但是你背后我不太懂。一个已经透过各种讯息告诉你们，那么精神上面已经有点异常，那么身心可能都受创，那么医病关系里面他最想要有所信赖的一个地方，你从来都不是你的选项，从来都不是。结果后来发现马街原来是问一个马街卸任到北桃还是到北监的医生。那我想请问你啊，以后新闻局现在是裁掉了，那些业务都问我好不好？以后总统府我们问陈其迈委员好不好？那到底要你们这些公务机关做什么？部长，最后的一个，我希望你具体答复。如果你没有具体答复，坦白说，我要联合所有民进党的立委，我看你这一次的预算怎么样来过。第一个，我希望你答复，网站什么时候下架？具体答，你不要再给我回答依法。如果你再回答依法，坦白说，所有人都瞧不起你。网站呢？什么时候下架？到目前为止，我认为还是有需要存在，我负责任。你认为还有需要存在？是。所以不下架？不下架。这是你的答复。对。我再问你，马英九所说的保外就医，啊，就是说放了，啊，就是保外就医，就是保外假释，你同不同意？同不同意？不是，我要解释啊。同不同意就好了，不用解释啊。你解释很多了，一整天了。那个放的是指那段时间他就是自由身啊，没有人可以拘束他。你有没有把做一个法务部立场，做一个执法就要不要把马总统说错的地方做一个更正？法务部做得到做不到？他没有说错啊。他当然说错了。那这一段时间确实他放了、啊。他也没有说这一段时间，这是你家的嘛？保外就医，这是你家的嘛？他。要在家里或者到医院去医疗，他的你不是王玉琪啦，你没做干呢啦。不，我是照实讲啊。你没做干呢，你要转调发言人是不是？你在帮他圆谎？没有必要啊。我你无猜，无猜，无猜，一路起来做到保定了，就无猜工啦。对啊，我该就无猜工。另外，我再问你，是现在北荣的医疗参与医疗的这个，不管是院内还院外，可不可以就医疗的结果公开？对外让资讯透明，可不可以？这我们尊重北荣的决定。那么北荣现在北荣说北荣说北监呢、啊？不，北荣讲，他说是到医疗整个告一个段落的时候，他就会对外公开说明。那你告诉大家可不可以嘛？好，就算医疗到一个阶段，检查都出来了，可不可以？好，可不可以？你是说北荣说听北监的？那北监这些医疗小组，不管是北荣的还是外聘的、外行的顾问的，可不可以？台北监狱来讲的话。就是说，他们北荣通知我们可以公布，我们就公布，我们一定遵照医院的嘱托做决定的。那如果他们没有讲的话，监狱不会进行公布，因为监狱不是医疗机关，监狱是负责一个执行机关。所以任何人不受限，是不是？监狱是不能公布的啊。那么如果医院通知我们，把病患告知我们了，那我们会对外做发放新闻稿，我们会公布的。所以。法务部跟北监没有任何意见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这样？尊重北荣那些所有的专业，对不对？对，没有错。不必签保密条款，对不对？保密条款也是那个北荣跟医生之间的问题。北荣就说是你们呐、啊。那个是因为原先的医生哈，我们在署逃的时候，医生跟他办特件，然后亲自发布一些陈水扁总统的他的状况。那个这个在医生立场上呢不能宣布的，那么
那个我们跟史涛讲，史涛说我们现在是不能讲，是因为你乱讲，所以要叫他签署保密条款。如果他签署保密条款，他就在要负这个责任的。没有人会乱讲了、啊。今天从头到尾就看到你们在选择各医院的时候在乱讲。最后一个问题，部长，今天有很多委员跟你举发，在监所里面不但坪数小没有床，罔顾人权，甚至连上厕所都没有卫生纸，是不是有这事情？有。你觉得这样？那我们马上改善。你现在跟在这个殿堂上，跟所有的全国同胞来道歉。作为一个法务部长，台湾的监狱竟然是这种没有离谱，这跟陈水扁没有关系。你跟大家道歉。我们要求你的狱政管理有问题。坦白讲，今天大家都说财经内阁下台，原来你的整个实情瞒天，你做的事情瞒天过海。没有，我都没有。你做的事情在这里隐瞒。没有。你要不要跟大家道歉？我不说谎。你要不要跟大家道歉？又不是我做错事啊。不是你做错事，你法务部不用负责。今天有这个状况，你说要检讨，你不用负责。鲍委员，能不能我？你到底知不知道你是不是在做部长啊？鲍委员，我能不能说一句话？你是谁？我是矫正署署长。你准备有保定码头咯，你说说看啊。是。关于刚才包括早上委员执行的他们的状况，我做一个初步了解，是高屏地区有部分的他们的收容人，他们如厕之后，他们还是用免治马桶，以为是用免治马桶的方式来清理他上后的这清洁的问题。我事后了解之后，我们马上你有免治马桶哦，真的吗？不，他们用这样就是用冲水的方式哦。啊、那是冲水器，冲水用这，他们以为用这样子 是屁股接着水龙头，还是免治马桶？不是，我看是他们以为这样子对清理好、哦，就是个人他们的卫生习惯等等。但是我觉得这样不妥，因为刚才有委员说，我们因为我们的规定，所以叫他不准用卫生纸，我们没有做任何的规定，而且他们会好了，他在考虑部长。那我这个问题我没有，可以不要占用我时间呐、啊。我监督没有监督好，我向、欸、主席，他一直占用我时间。我向委员道歉哈，我不用跟我道歉，向全国的同胞道歉。是我道歉，部长，你今天才知道这个事情对不对？是，你今天才知道。是，但是你虽然今天才知道，我要告诉你，你是他的顶头上司，他刚刚已经道歉了，你也应该要道歉，你至少督导不周，你至少要把这个事情对全国的人民交代，啊、哦，除非你监狱是免治马桶。除非你是，但是你告诉我们，我们整个监狱，我们整个狱政的管理里面，空间那么狭小，连床都没有，竟然有免治马桶。如果是这样，你应该为你的领导无方，跟所有的国人同胞来道歉。我告诉你，最后一句话，你如果不把网站撤下来，你如果一意孤行。我们要发动网友，把你的生活，把你的网站，大家也要注意，法务部长到底在干什么？让你所有的资讯公开在网络上。